你好，您现在跟大家讲您痛的位置。啊，在这个，这里。啊，对。好。啊，这个位置是这里。哦，这里痛。啊，你照出来是哪里粘连？那是这个位置。就这里粘连。好，那照出来什么时候照的？好多年了。好多年了。好，那我们再来处理看。来，趴着，我们来做。这里疼吗？这里很疼是吗？好。这里疼吗？这个不太疼，刚才那个地方。好，那这里呢？哦，对，这里就很痛。这里就很痛。对对对。对哈，那这里呢？痛。这里也痛。对。好，那这里痛不？痛。这里呢？嗯，不痛。这里不痛，好，那就痛到这一点。对对。好，你头在里面，放在洞里面。好，这一点痛吗？嗯，痛。这一点也痛。对。这里痛吗？痛。这里。这个有一点点。有一点点。哦，这个地方痛。这里最痛。对。是吧？这里痛吗？有点。这下面就不会了嘛，哈。对。就这个比较痛，好。那这里呢？也还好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这个都不是很痛，对不对？对。真正痛的是在上面，好。那我他这里痛，我是处理这里，对不对？我问他下面也不大痛。那真正就是由他这里粘连是由上面引起的。好，我帮他舒缓一下。好，那个揉的地方你回去就温敷一下，好，那个痛很快就会消失。好，这样可以。好，你再动动看那个点，试试看。好像就是没有那种紧张和疼的感觉了。是啊。好像一点也没有了。就刚才一做，就是刚刚你就是按这个疼痛点的时候，我就感觉一就是往下边按的时候，这个疼痛已经彻底没有了，好像。哦，是啊。这会一点点都没有。是，好，那我刚刚处理的，来，您转过去，我刚刚我是处理这个头部，它是这里粘连，真正痛是在这里。他刚刚讲的，我就是按这里，对不对？我按这里，啊，他痛的在这里，他这里松了，这里就松了。好，刚刚是这样。好，谢谢你。好，谢谢。谢谢。